大家好，我是 Klaus。上一期视频带大家去逛了一下美国的超市，跟中国的物价对比起来呢，菜会贵一点，但是牛奶和肉类会便宜很多。那么总体感觉起来是差不多的。不过中国人买菜呢，一般都是到菜市场，从小商贩那里购买。如果是到超市里买那种包装好的，会更贵一点。其实美国也有这种类似的市场，叫 Farmers Market， 会在稍微偏僻的地方，就会便宜很多。再加上我是在加州，又是在洛杉矶附近，所以总的来说呢，美国在收入比中国高的情况下，物价并不比中国高，甚至比中国还要低。但是呢，有一位网友就评论说，好吧，就算美国再好，但是对亚裔的种族歧视很严重。通常来说，回答这个问题就要从外国人对中国人的歧视现状来看。但是今天我们换一个新角度来讲，先给大家看一个来自中国社交媒体的短片。清华大学留学生的宿舍到底是什么样的？今天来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我的房间，虽然它有点小，但我还是觉得在这里生活很舒服。就是我的东西有点多，感觉放不下。住单人间的同学都有自己的洗手间，但它也很小。这是我们的厨房，它很漂亮也很大，我们会在这里一起做饭庆祝生日。我们宿舍的每一层也都会有小小的洗衣房，很方便。前段时间呢，我们这也装修了新的电梯，感觉好高级啊。宿舍1楼还有一个前台，如果我们遇到了什么问题，总是可以到1楼找楼长帮我们解决。楼下还有个很大的停车场，去年这儿还装修了新的健身房，这儿也可以进行简单的锻炼。好的，今天就介绍到这里了，我去写论文了。从这个影片中我们能看到，中国的大学给留学生的宿舍有单人间，有独立的卫生间，还有厨房、健身房等公共设施。我也是在中国大学住过的。中国大学的普通宿舍一般都是6个人或者8个人，4人间就算最好的了，比较少，而且一般都是公共卫生间，洗澡要去公共澡堂，厨房和健身房是绝对没有的，特别是禁止做饭，在宿舍私自煮东西都会被罚，甚至用吹风机都会被没收。但是给留学生的宿舍条件可真是天壤之别。还不止这些，外国留学生在中国的区别对待可多了，录取就几乎没有什么条件，只要是外国人，不用考试就可以上一所很好的大学，然后不仅免学费，还有补贴，每年还能拿到几万到10几万的人民币，这个几乎是无门槛的。为了鼓励，中国甚至取消了艾滋病病人的入境限制，这使得特别是非洲人的大量涌入。来到中国后，中国又有明确的政策区别对待，以文化交流为由配异性学伴，在生活的各个方面都有体现。某大学对学生免费用电的配额，本科生6度，硕士生10度，博士生14度，而留学生是30度，正好是一个本科生、一个硕士生和一个博士生额度的总和。另外一个高校的学生爆料，该校免费为留学生配备电动车充电服务，但是不对中国学生开放。该同学被保安赶出来之后，发现该处贴有中国学生不得入内的规定，让人想起来中国民族主义教育经常提到的以前外国人在中国建的公园，规定中国人与狗不得入内。100年之后，不让中国人入内的事情再次发生在了所谓的让中国人站起来的新中国。只不过讽刺的是，这次不是外国人不让中国人入内，而是中国人不让中国人入内。国外对待留学生就完全不是这样。我在香港和美国都有读过书，没听说留学生宿舍这种东西，最多就是字面上的意思，留学生比较多的宿舍，绝对不会在政策方面有什么不同。而相反的，留学生反而不如本地学生，本地学生的学费会便宜1/3到1半，奖学金的名额也会更多，而且还有免利息的学生贷款，政府的财政补贴等，这些都是留学生享受不到的。不只是留学生，普通外国人在中国享受的都是超国民待遇。还记得几年前，一个日本人在中国丢了自行车，警方3天就把自行车找回来了，并送到了他的手上。但是普通中国人孩子丢了，警察都不会管，丢个自行车能立案那是不可能的。回到网友的那个问题，外国歧视很严重，外国人歧视中国人。如果说这是真的，那么外国歧视中国人，而中国也歧视中国人。这么说中国人可真是惨，被双重歧视。外国人到底歧不歧视中国人，我们先不讲，至少中国在国家和政府层面上就有区别对待，把外国人当成洋大人，给予超国民待遇。如果我是外国人，可能我也会歧视中国人，因为你们自己都歧视自己，那我歧视又有什么所谓呢？
很多中国人以为外国人歧视中国人，当然这是中国在国家意识形态层面的需要，培养中国人一致对外的民族主义和凝聚力。但是对于我个人来讲，在国外这么多年，还真没感受到来自外国人的歧视。外国人到底有多歧视华人，我不知道，但是中国人歧视中国人，我倒是有很多切身体会。说真的，我相信只要去过外国的人都能感受得到，外国人都特别的友好，一般打招呼、问路或者需要帮忙，他们都非常的热情。我不知道别人，但对于我来讲，我遇到的对我好的外国人的比例远远高于我遇到对我好的中国人的比例。还记得刚来美国的时候，认识了一个老爷爷，他说你刚来这里肯定缺很多东西，周末可以到我家吃饭，你缺什么就到我家拿。我当时感动的鼻子酸酸的。而在中国，若不是非亲非故，很难找到人帮忙，在大街上问个路都要被打量一番。在国外生活，听到最多的就是骗中国人，最多的就是中国人。刚到国外收到的第一条建议就是不要以为都是中国人就放心了，很多时候骗你的就是中国人，还特别是老乡。我相信这句话很多人都听过，甚至有所体会。当然了，这些都是从我个人经历上讲的。要客观的回答一个问题，最好的当然是拿数据说话。以美国国家统计局的数据，以种族统计的家庭收入排名，在美国白人、美国黑人、美国土著、美国亚裔、美国离岛和美国拉丁人等之中，亚裔的收入是最高的，为$87,000，比第二名的美国白人高$2万多。没有什么比钱更有说服力的了。再从另外一个角度讲，我们就不直接比较美国和中国哪里的歧视严重，但至少美国是敢于承认有歧视的存在，敢于面对问题和解决问题。美国有反歧视法和平权法，企业在雇佣员工的时候都必须要考虑各种族裔，甚至很多公司、学校和政府部门等怕引起争议，内部规定少数族裔必须保持一定比例。在任何地方，如果你觉得被歧视，都可以通过法律途径来解决。有众多的案例，被歧视的人获得巨额赔款。而在中国都没有反歧视法等相关的法律。可能有人会说，那是因为美国有歧视，而中国没有歧视，所以不需要法律。但是你愿意选择一个承认存在问题并有解决方案的社会，还是一个声称不存在问题也不需要解决方案的社会呢？就好比要做手术，有2个医生可以选择，一个承认手术有失败的可能性并有补救方案，而另一个告诉你，我不需要任何补救方案，因为我手术不会失败，你就放心的把命交给我就行。这样的医生，你真的会放心吗？你会选择哪一个呢？引用毛泽东的话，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确实，不管那些反美斗士怎么说美国的不好，还是阻挡不了中国人赴美留学和移民的脚步。希望更多的中国人能擦亮双眼，一双双雪亮的眼睛会照亮中国的未来。好了，下面进入网友互动环节。上一期视频，我们从拼多多回应中国人都是拿命换钱，来分析了为什么中国人不关心政治。首先，网友黑夫米问，现在 YouTube 也跟中国的媒体一样了吗？用 S 来代替死了吗？根据我的经验， YouTube 的言论自由在收紧。这一期视频我第一次上传之后，就是因为标题有死字被黄标，我删除了死之后，用 S 代替就没有问题了。网友风雪说，在中共的制度下，中国人民绝对不可能富起来，就连煤气史丹利要撤离中国时，支付了高额的裁员补偿给员工，就被训诫一番。中共制度下的中国人民，薪水不准太高，裁员补偿也不准太高。在中国的制度下工作的劳工，是绝对不可能富起来且拥有好的生活品质的。网友王彦龙说，育民武术，一民，统一思想，不允许异议；弱民，国强必先民弱，建立于人民并非国之根本的思想；疲民，为民巡视，让人民只求得温饱，无暇顾及其他事情；辱民，灌输耻辱，让人没有属于自己的自信，只能拥抱大多数人拥有的共同点；平民，除生活必须，其余一概不得给予，武器不得拥有，工具实名制，薪水不能给太多，社会福利政策锐减，无者不灵，杀之。网友保底别再飞说，中国人不关心政治，但是美国一有新闻就跟打了鸡血一样。好了，本次节目就到这里，感谢点赞、订阅、留言和分享，我是 Klaus， 我们下次再见。